就是感觉总在怼我，我没有怼他们，但是他们总在怼我，这种感觉。具体案例。非常个别的现象啊，肯定不是普遍现象啊，这非常个别的现象，也就碰上了。还是那句话，对事儿不对人啊，对事儿不对人。就是春天嘛，你们知道春天北京的气候温差比较大，所以基本上我们自己开车都属于中午开冷风，然后早晚开暖风的那种情况。所以到了中午的时候打车的时候，你就觉得车里特别热啊，然后你就想让司机师傅开空调。但是春天开空调，你从你的理性上分析会觉得有点早，但是就是很热啊，车里被晒嘛，它晒的嘛啊。然后呢，司机就会说：“哎呦，这我可开不了啊！”这是最极端的一个情况。他跟我说：“这我开不了。”说您怎么这么难伺候啊？要不然您换辆车吧。你看，我给你分析一下，首先开不了，它可能就是汽油车吧，电车，反正它不是为了省油就是省电，要不就是自己不愿意受那凉。对，这个是客观情况，就是他不给你开，对吧？当然也掺杂主观情况。第二个，说你太难伺候，我就觉得有点针对人了，是不是？我真什么都没说，就有点指责你的意思了啊。就是所以确实这个苍天作证，我就说了一句，我说师傅您能开一下空调吗？有点热。他就一咕噜话，对，他就一咕噜话，我就说了这么一句。然后当然他对我态度不好，那我的态度也不是特别好了啊。然后我就说那热开空调怎么了？我说现在您不觉得热吗？他说这不行，那个要不然的话你就换辆车吧。他是滴滴，他轰我下车竟然。我知道事后能投诉，但是当下我就很生气，在情绪上造成的伤害已经有。对，但是当下你就特别气愤，真的非常生气，而且当时那个路特别堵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走上了一条更堵的路，他不是我规划的那个路线。后来我问了一下，我没下车，因为我当时特别着急，堵车嘛，赶时间。然后我说您怎么管上这条路了？他说哟，我不知道啊，我以为是你切换的呢。这都是一个司机啊。就是这样，然后最后我为了赶紧到目的地，我只能忍气吞声，因为我确实那天我要迟到了，我非常非常着急。但凡我不着急，我都下车了，真的，我就忍着，一直忍到下车。为什么我们这么害怕打车？我这么支持无人车，就是因为这个，就是因为我们打车的体验有的时候就不是特别好，而且你怼的你特别生气，你就觉得我又没有做错什么，为什么会这样？